大家好，我是上岸金枪鱼，欢迎继续观看我的频道。本期视频内容，欢迎大家跟随我们一同了解双拖网船的捕捞过程，从船员们的准备工作开始，到整个下网、捕捞与收网的细节，我们将带您一起走过每一步，了解背后那些精密的操作、无缝的配合与艰辛的努力。这不仅是一个捕捞的过程，更是技术与自然结合的完美展示。此刻在甲板上，船员们早早的就开始了忙碌的准备工作。首先，检查工作就开始了。船员们首先仔细检查双拖网的网具是否完好无损，拖网的网眼、网底、绳索、浮标等各个细节都要确保没有破损、损坏。网具的机械系统是否运转正常，任何一点小故障都可能导致捕捞的失败。在设备检查后，船员们将会把注意力集中在绞盘和拖网的控制系统上。双拖网船配备了强大的绞盘系统和驱动马达，这些设备能够将庞大的网具从船舱顺利放入水中。船员们细心检查每个细节，确保船上的每个设备都能够顺利运作，为接下来的捕捞做足准备。此时，船只缓缓驶向预定的捕捞区域。船员们根据经验和海洋环境数据，选择了最合适的捕捞海域。通过航海仪器，船员们精确地计算了船速、航向以及网具的放置角度，这是整个捕捞过程中至关重要的一步。因为双拖网的两张网必须同步且平行的放置，才能最大化捕捞效果。船员们通过控制台操作绞盘，开始慢慢放出双拖网。网具从船尾缓缓拖入水中，像两张巨大的手掌在海中展开。随着网具逐渐展开，船员们持续监控网具的深度和位置。为了确保两张网平行、稳定的展开，船员们需要调节绳索的张力、船速以及网具的入水角度。这个过程需要精准的操作，每一秒的延误可能都导致捕捞效率的降低。每一张网的深度需要根据捕捞对象的活动区域来进行微调。如果捕捞的是底层鱼类，网具需要尽可能贴近海底；如果是中层鱼类，网具的深度则需适当提高。接下来，船员们开始调整船速与网具的牵引力度。船速不能太快，避免鱼群被迫逃离，但也不能太慢，否则拖网可能会失去效果。与此同时，绞盘的操作员保持着与其他船员的同步，确保网具能够顺利展开并保持在最佳位置。双拖网船的设计非常精巧，每一个细节都为了让捕捞更高效、更精准。此时，网具已经完全展开，形成了一个巨大的捕捞区域。随着船只的推进，网具缓缓在海面下扩展，海水流动，波涛翻滚，船员们密切关注网具的每一寸变化。整个拖网过程对船员的默契配合要求极高，每个人都清楚自己的任务，并且时刻准备做出调整。而海中的鱼群通常会在遇到网具时感知到威胁，迅速游向网具的中心。双拖网的设计正是利用了这一点，通过两张网的牵引，将鱼群迅速聚集在网的中央。这时候，船员们需要精细调节绞盘的速度和力度，确保网具能够将鱼群完美围困。在这关键时刻，船员们通过监控屏幕和水下传感器，实时获取鱼群的动态信息。通过这些高科技设备，船员们能够精确掌握网内的鱼群密度、种类以及分布情况。此时，船员们可以根据具体情况调整船速、牵引力度和网具深度，以确保捕捞的最大化。随着网具逐渐拉近，船员们开始进入下一阶段收网。随着船员们的精确操作，网具的收紧速度逐渐加快。双拖网的两张网紧紧包围住鱼群，鱼类被牢牢困在网中，无法逃脱。此时，船员们的任务更加紧迫，他们需要保持对设备的精准操作，避免网具的破损或鱼群的逃逸。船员们通过操控绞盘将网具缓缓拉向船舱。收网的过程也是最考验船员技巧的阶段，因为这时网具已满载大量的海鲜，船员们需要通过协调操作，确保网具在收拢的过程中不出现任何错误。与此同时，船员们继续通过监控设备观察网内的状态，及时调整操作，确保每一条鱼都被捕获。随着网具逐渐被拉近，船员们紧张而有序地将捕捞的鱼类分类，一部分进入冷藏舱保存，一部分则通过船上精细的处理系统进行初步加工。船员们快速而精准地将捕捞到的各种海鲜进行分类，确保
每一种鱼类的质量都能够得到最好的保存。这一过程的每一个细节都充满了挑战，从船员的精确操作到设备的实时反馈，每一个环节都在确保捕捞任务的成功完成。而每当捕捞结束，船员们并不会松懈，他们会对设备进行彻底检查，确保所有机械装置没有受到任何损坏，及时修复可能出现的问题。通过这种精细的操作，双拖网船的捕捞效率得到了最大化。在进行多轮捕捞后，船员们会将船只调转方向，重新调整捕捞区，为下一轮的捕捞做准备。与此同时，船员们会根据海洋环境的变化，调整捕捞策略，确保每一趟出海都能获得最好的捕捞成果。这就是双拖网船的完整捕捞流程，从设备的检查、网具的放置到捕捞、收网，再到每一批海鲜的处理，船员们都保持着高效与精准的操作。每一位船员都清楚，只有通过全员的努力和默契的配合，才能确保捕捞的成功。不仅仅是捕捞，船员们的每一次出海都是与自然的博弈，他们与海洋之间形成了一种深刻的默契。在这片广阔的海域中，每一次精准的捕捞，背后都是无数小时的艰苦训练和不懈努力。随着太阳逐渐西下，船员们收拾好工具，清理甲板，准备迎接下一次的挑战。而船上的设备也会进行必要的检修和维护，确保每一趟捕捞都能够顺利进行。这些看似简单的操作，背后却是船员们日复一日、年复一年的辛勤付出。正是有了他们的努力和对海洋深刻的理解，双拖网船才能够在广袤的海域中精准捕捞，带回丰收的成果。感谢收看本期内容，我们下期见。